这两天啊，在印度的社交媒体上流传着这样一个笑话，这不是今年的第二波蝗灾已经抵达印度了吗？印度的官方呢，让印度人民关好门窗，通过敲击一些盆盆罐罐制造噪音来赶走蝗虫。这个时候有一个印度的网民发表了自己的意见，他说大家可以使劲敲击从中国买来的盆盆罐罐，根据我的亲身体验，这些中国货便宜又耐敲，而且这么做也顺便是抵制了中国制造了。然后下面就有印度网友留言问他，你是从哪里买到的？能不能给我一个链接，我也买一些中国货敲一敲，就当是抵制中国制造，为印度做贡献了。我当时看完这个消息真的是笑了好久，咱也不懂人家这个脑回路是怎么样的，咱也不敢问，反正人家认为抵制了，那就是抵制了。我估计祖国的制造商马上就会发现这波财富密码，然后趁机营销一波。韭菜嘛，不割白不割，等他们明白过来的时候，可能已经太晚了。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今天你就见到了。我是一个坚定的无神论者，不过我相信因果一说。比如今年新冠疫情席卷全球的时候，当时认真对抗疫情的国家，比如说中国、韩国，都很快的从危机之中恢复了过来。而那些不把新冠肺炎当一回事的国家，比如说美国、印度，现在的情况都比较糟糕。美国到目前为止感染人数已经超过了250万，每日新增病例也出现了极大的反弹，达到了每天4万人以上。而印度这边呢，则一直是一个谜。表面上看上去他们只有52万之多的确诊，但实际上是因为他们检测能力低下，检测试剂不够，所以没有检测就没有确诊。按照我开头的那一套脑回路，没毛病啊。2020年确实是多灾多难的一年，几乎是在新冠疫情爆发的同时，非洲也爆发了70年以来最为严重的蝗灾。东非位于印度洋的西岸，和亚洲不过一水之隔。东非北部的厄立特利亚与西亚国家也门、沙特阿拉伯只隔着狭窄的红海，而东非的东北方向正是西亚人口大国印度。印度位于南亚次大陆，像一个倒立的馒头，而这个馒头距离东非海岸线的距离其实并不算远，所以蝗虫们把非洲的庄稼啃食完了之后，他们就需要开辟新的战场，而土地肥沃的印度就上了他们的黑名单。此次作乱的蝗虫大军学名叫做沙漠蝗虫，是世界上最危险的遗弃害虫，有生物炸弹之称。它们非常能吃，一天就能够吃掉和自身重量相等的食物。一个普通大小的蝗虫群就有多达4000万只蝗虫，它们一天可以移动150公里，吃掉3.5万人的口粮。所以印度很快就成为了非洲蝗虫的重灾区，尤其是西南印度洋沿海的拉贾斯坦邦。今年的第一波蝗灾，大约有4000亿只蝗虫窜到了这里，啃食了一波这里的庄稼。由于拉贾斯坦邦与巴基斯坦相邻，所以巴基斯坦当时国内的蝗灾也比较严重。我国发现这个情况之后，当时派遣了专家组去帮助巴铁对抗蝗灾，取得了良好的效果。但印度、印度尼西亚、西印度群岛的损失就比较惨重了。由于蝗虫的数量实在太多，很多地区的庄稼都被啃食一空，印度的农民没有办法了，只好把蝗虫炸着吃，苦中作乐。虽然我们中国人也是能吃的民族，但是对于这种生物，不好意思，还真下不去嘴呀。但是后来想一想，印度人能喝得了牛尿，吃得了牛粪，那么蝗虫至少还算是肉制品。我建议你们赶紧发明蝗虫干技术，这样到了冬天没有粮食吃的时候，你们吃这玩意儿至少还饿不死。声明一下哦，我不是开玩笑，我之前有讲过，印度的粮食本来就不富裕，大约有4亿的印度农民都吃不饱饭，所以我这一句话能救活好多的印度人，你信不信吧？我信你个鬼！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第一波蝗灾过后，联合国粮农组织就发出个警告，说蝗灾会在今年的6月下旬或者7月下旬进入第二波的高潮期，规模会是第一次的20倍以上。我们都知道，沙漠蝗虫有超强的繁殖能力，它们的种群扩散速度也是十分的惊人的。6月27号的时候，印度很多的地方遭到了数百亿蝗虫大军的袭击，首都新德里更是因为蝗虫的到来直接进入了高度警戒状态。面对大自然派遣而来的这群杀手，印度几乎没有任何有效的防治措施，让居民关好门窗，通过敲打盆盆罐罐制造噪音的方式来赶跑蝗虫。可想而知，这种消极应对的方式作用微乎其微。最关键的是，秋天是万物成熟的季节啊，印度地里面的粮食，树上面的果子，这次恐怕是真的保不住了吧。很多人担心第二波蝗灾会不会进入我国的境内，其实我觉得大家大可以放心。首先，中国和印度之间有喜马拉雅山脉和卡拉昆仑山脉作为阻隔，高冷的山地环境和热带、亚热带的环境迥然不同，这完全达不到沙漠蝗虫迁移活动所需要的生存条件。因此，从大的环境上看，它们很难逾越这道天然的屏障。从细的方面看，蝗灾如果过于严重，
出于风向、风速以及环境适应性等因素来考虑，也有可能像东迁移，将会有很小的概率波及到孟加拉国以及印度东北部的几个邦。继续前进则可能会进入缅甸北部，也有可能会进入中国的西藏。所以虽然我们中间有好几个缓冲带，但只要沙漠蝗虫有一点点的可能性会到来，我们就要做好相应的准备。目前我国治理蝗灾的技术居于世界前列，而且这波蝗灾波及到我国的可能性非常的小，所以大家大可不必担心。天然的屏障和技术的优势使得我国在这次蝗灾之中几乎可以不受影响，但印度就不同了。上一次的蝗灾已经让1900万的印度人在温饱线上挣扎了，这次又会有多少呢？如果印度连国内的国计民生都出现大问题，那么何谈崛起？抵制了物美价廉的中国货，真的让他的国民去喝西北风吗？显然最后的结果一定是嘴上说不要，身体却很诚实。说到最后，还是回到因果问题上来吧。不管是处理新冠疫情还是处理蝗灾，采用印度这种倒行逆施的方法，那肯定是不行的。你糊弄地，地不产粮；你糊弄病毒，病毒收割生命；你糊弄蝗虫，蝗虫就消灭地里的庄稼。在这个世界上，有些东西是不能糊弄的呀，因为你承担不起这因果报应啊。